知名六四名誉人士李旺洋离奇的死亡事件引起海内外各界人士的关注。9号下午，纽约各界名誉人士在中共驻纽约领馆前集会，抗议中共当局掩盖真相。集会上，他们表示李旺洋被自杀事件是中共暴政下的又一桩血债。透过该事件，让人们看到的是中共穷途末日的疯狂。 在集会上，他们呼吁各界关注李旺洋被自杀事件，并要求追查真相，惩办凶手。说他是被自杀，所以我们对这个是很愤怒的。我们觉得一个人他已经被关在监狱20几年，为什么要下这个下场了？他为了民主的奋斗，到今天为什么都不放生他？为什么要他死掉了？我们要觉得真相是 justice, we want justice. 过去的血腥的镇压还没有被 清算，新的债又开始了。这说明了什么？说明了专制主义，他不会因为人民的原谅，人民的原谅他放下屠刀。要杜绝这种现象，只有一条路：中国要实现民主，要实现民主政治，否则，就算是这个个案处理了，另外的个案同样的也会是重新再开辟的。 1896学生民主运动而被中共扣上幕后黑手并判刑13年的王军涛表示，李旺洋是中共暴政下的又一笔血债。从99年对法轮功群体的迫害，到后来呢，到去年已经大规模对维权人士有影响的作家进行这样的各种迫害，都表明呢，共产党当他们面对着这些不屈的群体的时候， 用这种公开的暴力不能解决甚至采用黑社会袭击的方式，那么这些年你像从访民到征地的农民什么，这样都是在挺伤这个。其实我们已经不需要李旺洋先生这样一个例子来说明了。李旺洋的先生呢，只是又增加了一笔血债。透过李旺洋被自杀事件，再次告诉人们，解体中共，中国民主才有希望。用他的血，用他的生命，向全世界证明了共产党警察的疯狂，证明了这个政权的简直是到了一种残酷到了极点，所以这些我们一定要揪着不放，一定要揭露这个真相。面对一个巨大的利益的，他们怎么可能放下他们屠刀，放下他们一党专政呢？这是不切实际的。所以说，我们在海外的民运人士和中国的人民，他们只有合力推倒这个腐败专制的政权，我们中国人民才有希望。新唐人记者张子纯、王坤，纽约报道。